冲浪板、桨板、滑雪板、新三板潮流出圈。我们的这个体育消费场景已经在城乡之间快速的涌现，非常丰富。飞盘、射箭、攀岩、小众运动变热门。代表新型消费的，他们的增速明显的上升。和煦春风中，国家速滑馆排起长龙，反季节感受冰雪魅力。腰旗橄榄球、棒垒球、桨板、花样滑冰、陆地冲浪，新潮运动激活城市表情，网罗时尚潮人。低空飞行、漂流、卡丁车、攀岩，各类营地遍地开花，化身热门打卡地标。飞盘一甩，既连接了情感，又拉动了消费。露营、徒步、登山、户外运动进入全民时代，成为年轻人的社交新名片。丰富多元、生机勃勃的体育消费新场景不断激发大众运动热情，带动我国体育产业步入发展快车道。体育消费新蓝海中，体育器材、用品制造、培训、赛事转播上中下游齐发力，创造了高达 1.8 万亿元的消费大蛋糕，掀起一轮又一轮淘金热潮，预计2025年还将增加1万亿。体育消费还有哪些新玩法？中国经济大讲堂特别策划激发消费新活力系列节目，特邀中央财经大学体育研究中心主任王宇雄为您深度解读体育消费新蓝海。大家好，很高兴来到中国经济大讲堂，我是来自中央财经大学体育经济研究中心的王宇雄。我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体育消费新场景。王宇雄，体育经济学知名学者，中央财经大学体育经济研究中心主任，他长期致力于体育经济理论和体育产业政策研究，为推动国内体育经济学研究和学科发展做了大量基础性工作，参与了系列重要体育消费和产业政策以及全民健身政策的起草论证与调研工作。在开始我们的分享之前，我想给大家展示一幅照片。这个照片拍摄自浙江省宁海县一个叫许家山的村落。这个村子始建于南宋末年，已经有700多年的历史。在照片里，骑行者在村里的石头路上骑行，有一些上了年龄的村民在家门口看着骑行者，或站着或蹲着，略带好奇，也许他们之前从来没有看到过这样的场面。在这个照片里，代表着现代生活方式的体育消费场景被放进了代表着传统生活方式的古村落里，有着巨大的反差，但看上去也很和谐。这个照片背后所体现的一个事实是，在过去10年，在我国城乡之间体育消费场景不期而至，如繁花般大量涌现。在过去，我们对于体育消费场景的印象不外乎是这个体育场馆、传统的健身房、家庭的健身，或者是我们在电视机前去收看体育比赛的直播等等。但是到了今天，我们的这个体育消费场景已经在城乡之间快速的涌现，非常丰富，可能是在家里，也可能是在家附近的体育公园里，可能是在城市的商业中心，也可能是在城市里面的全民健身中心，或者是在这个街道的拐角处，可能是在东北的冰天雪地里，可能是在西南的大山里，也可能是在西北的戈壁大漠，可能是在海洋里，也可能是在废弃的工厂或者是矿山里，当然也完全可能是在一个虚拟的空间里面。体育健身场景的大量的涌现
让我们的体育消费的选择更加多样化，更加自由。如果您是一个滑雪的爱好者，你可以在雪季到来的时候到崇礼，到东北，或者是到新疆的阿勒泰，在大自然的雪道上去滑行。当雪季结束的时候，你可以在今天我们很多城市里室内滑雪馆滑雪。如果你的时间非常紧张，你又想过一过滑雪瘾的话，你也完全可以在滑雪模拟器上去滑雪，就像它一样。如果你是一个跑步爱好者的话，那么你的消费场景可能是在你的小区里面带着可穿戴设备，你也可能是在一个智慧健身步道上，你可能是在大山里，也可能是在这个戈壁大漠中间。当然，你也完全可能是借助一个 VR 设备，在一个虚拟的空间里面去跑步。那么今天，无论你在从事何种运动，你在什么地方来进行运动，只要你愿意的话，你都完全可以借由一个设备和树脂蓝孙技术生成一个在虚拟空间中进行运动的另外一个你。而且你可以借由区块链的技术，在这个虚拟空间里面拥有独一无二的形象和专属于你的运动设备。如果你愿意的话，你还可以跟一个与你相隔数千公里的朋友在同样的一个虚拟空间里面共同去运动，共同去追逐，就像他一样。国家统计局提供的数据，我们可以看到，在2012年之前，我们的人均的食品消费支出和人均衣着消费支出相对来说是比较高的，但是到了2012年之后，他们的增速明显的放缓。而代表新型消费的教育、文化、娱乐的支出，他们的增速在2012年之后明显的去上升，而且呢，在2012年之后，他们的增速是要比整个的居民人均消费支出是要高的啊，也就是说，它其实在起着引领的作用。那么今天我们想有效的去扩大内需，有效的去促进居民消费的增长，新型的消费起着至关重要的作用，而体育消费作为非常重要的新型消费，今天它能够快速的去实现增长，我觉得是恰逢其时，我们可以期待它在扩内需的战略中发挥更重要的作用。我们可能追求的是一种快乐或者是一种幸福感，体育消费不尽然如此，很多时候更倾向于它是一种投资，是对我们健康资本的一个投资，或者是对我们社会资本的一个投资。当我们进行体育消费的目的是为了追求健康的时候，那就意味着我们在消费的过程中需要不断地去挑战自己的身体和自己的意志，这是体育消费的第一个独特的特征。那么体育消费第二个特征是什么呢？就是它是需要这个门槛的，需要有这个消费意识、消费习惯和消费技能。研究的过程中我们就会发现，对于那些还没有进行过体育消费的人来说，当他们的收入快速增长的时候，并不能够有效地去提升他进行体育消费的概率。当然，如果一个人
他本来就已经是体育消费者了啊，就是他已经有这样的观念、习惯和技能的时候，这个时候他的收入增长的时候，他的体育消费就会快速的增长。这也是为什么我们在制定促进体育消费的政策的时候，特别重视对青少年的这个体育培训，因为只有从青少年开始啊，我们才能更加有效的培养更多的终身运动的爱好者。当然，与其他的消费一样，体育消费同时也会受到收入、消费成本，包括时间和空间的约束。如果我们想成功的促进体育消费啊，我们要克服的问题啊，确实是很多。在此过程中，体育场景能够发挥非常重要的作用。那么什么是体育消费场景呢？体育消费场景其实就是触发体育消费需求产生和实现的这样的一个条件，非常多维的一个概念。就我们再去进行这个体育消费的时候，我们可能会受到时间的约束，那么这个时候我们通过场景来帮你打破这个时间的约束。那么还有空间，可能今天我特别想跟我这个千里之外的一个朋友来打一场这个网球，那么在传统的场景里面是完全不可想象的，但是今天通过新的场景的创新，我们就完全可以实现这样的一个消费目的。那么除此之外，场景还有可能是一种陪伴，当然还有可能是竞争，也可能是指导，因为它还有很强的专业性，我们希望可以得到非常有针对性的指导。场景创新还有可能是反馈，那么我们总是希望可以知道啊效果怎么样，今天我们也可以通过场景的这个创新啊，让你及时得到反馈。所以啊，您看体育消费场景啊，它确实在满足我们这种复杂多元的啊体育消费诉求中，在去打破制约我们体育消费的复杂的因素体系里面，能够发挥非常重要的作用。我们也可以给大家举一些实际的就是场景创新的例子。我们现在经常看到的场景创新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方向是什么呢？就是我们通过对传统的体育消费空间的智能化，来增强体育运动的趣味性、科学性、及时性和交互性。比如说我们今天会经常碰到的一个场景，很多人在你的这个小区附近已经开始有这样的智慧健身步道。当你进到这个智慧健身步道的时候啊，你可以不带任何的终端，你可能经过一个智能的识别杆采集了你的图像，它就可以把你在这个智慧步道上的运动的数据收集上去。你可以通过扫脸在它的这个步道的这个大屏上面随时的去了解你的运动健身的效果、热量的消耗、心率是多少、你运动的这个距离。你还可以去跟同时在这个步道运动的人啊去进行排名比较，你也可以跟之前你每天在这个步道上的运动的数据进行比较。如果你愿意的话，那么在这个步道里面啊有很多智能化的路径器材，你可以跟你的朋友一起来一场比赛。这是我们经常见到的智能化改造传统的体育消费空间的另外一个案例，就是智慧化的掌管系统。在一个全民健身中心里面，通过智能化的改造，可以极大的去提升我们消费的便捷性啊。我们可以利用这个系统，我就可以随时在这个 APP 里看到啊，现在这个场馆里面有多少人啊。然后你会找一个啊你觉得很舒适的人数不是太多的这个时候进行网上的预约，可以通过人脸识别入场，还可以通过自助的取环手环机自助的这个离场。游泳的时候，其实我们可以看到水质的监测的数据，这样的话呢，就是能够让我们的运动更安全。在这个运动的过程中，我们还可以利用智能化的这种灯控开关调节它的光线，一方面让我们的运动更舒适，另外一方面也可以很好的节约能源。然后我们还可以先享受服务后付费。除了对传统的体育消费的空间智能化改造之外，很多时候我们同样可以达到这种趣味性、及时性、交互性和科学性的，还可以借由其他的场景的这个创新。比如说一个可穿戴的设备，哪怕是戴一个手环的话，可以利用这个手环及时的监测我们的这个心率，我们在通过一段时间的运动，我们消耗了多少的这个热量。
还有就是我们也可以通过这个很多的这种家庭的健身器材，然后你的运动的数据会被实时的采集上去，到了服务系统，如果你愿意的话，可以通过这个系统去呼叫，帮助呼叫指导。我们通过对传统的这种健身空间的智能化的改造，能够很好的解决在体育消费过程中所碰到的很多的问题。那么第二个场景的创新，就是通过虚拟体育来增强体育运动的趣味性，就是降低门槛，然后去打破这种时空的约束和培养运动项目人群。大家可以看到啊，这个画面呢是2022年举办的首届上海虚拟体育公开赛，这也是国内首个虚拟体育综合性的一个赛事，包含骑行、赛艇、滑雪、赛车和虚拟高尔夫五个运动项目。这个赛事吸引了来自全球各地共计大概有11000余名的这个选手啊，大家可能隔着非常远的距离，但是呢是在一个共同的虚拟的赛场来进行比赛。比如说他的虚拟的划拳的这个比赛是根据黄浦江的实景做的一个虚拟的这个赛道，首届比赛直播的总场次达到了11场，观看的人次超过了200万，产生了很大的这个影响，同时也反映出对于这些运动爱好者来说，对这样的虚拟的体育赛事其实非常感兴趣。今年第二届上海虚拟体育公开赛也即将开启，虚拟体育正在全球范围内以其独特的体验吸引着越来越多人的关注。上海虚拟体育公开赛的主要群体集中在10到35岁，可以说这是一代伴随着互联网成长的年轻人。虚拟体育将传统的体育比赛嵌入游戏虚拟场景，更符合年轻人对于体育生活方式的定义。人们加入一个体育项目，前提是好玩和容易参与，而虚拟体育的特点恰恰可以成为成功吸引年轻人，为他们提供接触传统体育的全新接口。虚拟体育赛事把传统体育的竞赛内容通过虚拟的人机交互形式以及 AI 智能场景仿真等高科技手段进行呈现，让一些平时难以接触的运动，像赛艇、赛车、滑雪等变得触手可及。这种新兴的趋势的出现，往往与群体认知和群体行为的迭代有关系，是根据大众的喜好来决定的。经过一个赛季的发展，我们认识到许多年轻人群无论平时有没有运动习惯，都会报名参与到我们比赛当中，以赛促练，也就说明了我们的赛事具有很强的娱乐性和社交性。第三个场景的这个创新方向啊，是我们在这个赛事直播中通过创新提升赛事观赏中的体验性、社交性，来突破啊时空的约束。近年来体育赛事的直播更多的啊出现在了第二屏幕啊，就是除了这个电视之外的其他的终端以及社交媒体。这样的话呢，就是我们不仅仅啊是坐在这个电视机前来看直播，然后我们还可以边看直播，我们可能跟很多人在讨论，这是赛事观赏场景创新的一个方向，增强它的这个社交性。那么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方向呢，就是来提升直播的体验性，利用数字技术在信号中塞入更多的这个信息。比如说当一个球员在跑动的时候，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在那个画面里面关于他的所有的参数和信息像一个气泡一样出现。还有啊，比如说我们在看足球比赛的时候，就是我们想看一看这个人他到底有没有越位啊，那么这个时候你可以看到在画面中可以出现一道这个越位墙，帮助我们啊进行非常清晰的判断。那么我们在画面中所看到的啊这些场景啊，其实在真实的场景里它是没有的，这就是一个非常有意思的事情啊。就像今天我们去看电视直播的时候，我们在电视里面啊，我们看到在现场可能有很多广告或者有很多画面，但实际上的话，这些广告和这些画面在真实的场景里面它其实是没有的。通过这种技术啊，让我们的赛事的这种观赏的体验性更强。还有就是虚拟现实直播，现在呢在国外的一些赛事的这个直播中在尝试性的去使用，我坐在家里面，然后我借助虚拟现实的这个设备购买了门票，我就可以在家里面去看现场的比赛，而且我同时感受到的那种热烈的气息就跟现场是一样的。所以我们想呢，就是随着科学技术的进步，这种赛事观赏的场景创新也在进一步的去提升进行体育消费的体验啊，
再进一步的去打破这种体育消费的这种时空的约束。上世纪七十年代，全球体育产业开始快速发展，众多从业者都一直在跟坪效两个字做斗争。坪效是指单位面积的产出或收益，同样是具有表演性质的消费产品。一个足球场、一个剧场和一个电影院，它们在空间利用率上存在巨大差距。在商业综合体中，一个网球场的收益通常比不过一个同样面积的儿童乐园。一个山地户外运动公园和山下的宾馆单位面积的收益也存在巨大差异。当一个国家的体育产业处在快速发展的初期阶段，居民体育消费强度不足时，这个矛盾导致的问题尤为突出，它直接影响体育产业产品与服务的供给。如何才能打破坪效约束，激活市场供给，满足大家不断增长的体育消费需求呢？怎样利用墙外不幸发展体育家，克服体育产业经济性不强的弱点呢？中国经济大讲堂精彩继续。其实场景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价值是什么？就是它能够让体育供给得以有效的组织，从而实现需求和供给的双向奔赴。在现实的社会里面，并非有了需求就一定会有供给，在这个消费强度不足的时候啊，供给啊是会缺失。比如说非常小众的需求，在传统的场景里面，我们看到就是没有人愿意去供给。比如说青少年的体育培训的这种消费需求，它能覆盖的范围是有限的。如果在这个商圈里面是愿意去进行消费需求的比例很低，那么来提供服务的市场主体它是不能够实现盈利的。很遗憾啊，有了需求啊，但是没有供给啊来满足这种需求。而恰恰在目前的中国，我们的这个体育消费的支出的水平并不是很高。在“十三五”期末，在2020年，我国居民人均体育消费支出是1196元，其中服务消费的支出呢仅有489元。三周岁以上的城市居民有过体育消费的经历的比例只有40.8%，这个里面呢还包括了体育用品，包括体育鞋服等等的消费。所以呢，真正的进行过体育服务消费的这个比例啊，可能会更低。农村的居民的这个消费比例啊，其实也是很低的啊，参与体育消费的人数的比例呢，只有29%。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就是我们的消费强度不足的时候，啊，按照传统的方式，可能很多啊产品和服务啊是不能够被供给出来的。但同时呢，我们又看到这个体育产业啊，就是它的这种外部性又很强。比如说人们在进行体育消费的时候，我可能还要有其他的这种消费，吃喝住行啊，这旅游的这种消费，我跟这些消费相比的话，可能这个体育消费付费的比例啊要会小很多。所以呢，在这种情况下，我们要想让这些需求能够得到足够的供给，很多时候也是通过这种场景的创新。在这个场景的创新的过程中，那么企业就有机会啊去改变它的商业模式啊，能够获得足够的盈利，从而有效的把人们所需要的体育产品和服务啊能够供给出来。看一看啊，就是一些现实生活中的例子。这是我们国家第一座综合性的山地户外运动公园，我曾经去这个地方调研过，它的这种运动项目很多，包括它的空中项目、地面的项目、岩壁的项目、水面的项目。这些户外运动项目啊，它的辐射空间非常大，可能有来自全国各地的户外运动的爱好者到这个地方参与户外运动。但实际上的话，这些人在这个地方他为了户外运动所支付的费用啊并不是特别高。而且考虑到你为了提供这个服务，大家可以看到啊，要提供这种，它其实需要有大量的投资来进行这个项目设施的建设，跟它的这种收入相比的话，就是它的这个坪效其实不是很经济。但是我们看到这些项目它有一个很大的好处，它具有远距离的动员能力，就是全国各地的喜欢户外运动的消费者啊，可能都愿意到这个地方来去参加比赛或者自己体验，而且呢他们会乐此不疲，我今年来参加比赛啊，明年我会来，后年我还会来。
然后呢，我还会带着我的这个家人、亲戚、朋友来见证我的这个去参与这个户外运动的高光时刻。那么当这些人来的时候，然后他们就会相应的有很多的其他的这种消费需求。所以我们看到啊，就在它的业态里面，它会有很多餐厅、酒吧、咖啡厅，有这个住宿的地方啊等等。这些业态本身没有那么强的动员能力，对吧？我们如果不是为了户外运动的话啊，我们很难想象我们会到很远的地方进行这种餐饮的啊或者住宿的消费。我们把两个业态啊，我们把它放到一起的时候，然后呢，它就能够产生足够的盈利能力，它也确保关于体育消费的服务啊能够得到有效的供给。所以我们看到啊，通过这种传统的场景的融合，来确保我们的需求啊能够得到有效的供给。2022年的北京冬奥会和冬残奥会两场冰雪体育盛事，成为北京的城市体育名片，吸引了全世界的目光。一座城市标志性的体育项目和体育赛事，对城市的知名度、品牌效应、经济社会发展都有巨大带动作用。英国的曼彻斯特是一座老工业城市，论工业，这座城市早已失去了往日的辉煌，但是如今它的知名度却依旧很高，原因就是它拥有曼联、曼城这两支英超足球劲旅，为这座城市带来了全新的荣光。体育就是这样，以其独特的精神和魅力，源源不断地给人们的生活增添激情与色彩。不断创新的体育场景还能为经济社会的发展提供怎样的动力？中国经济大讲堂精彩继续。体育消费场景的创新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作用，就是能够去助力体育更好的去赋能，带动经济社会的发展。第一个途径，它可以去带动城市的更新。那么我们可以看这样的一个例子，这是在北京市大兴区的一个运动中心。那么这个运动中心它的前身是一个废弃的钢构厂，它目前是全国旧厂房改造单体最大的一个体育场馆。在2022年的时候啊，它也成了北京市的网红打卡地。那么在这个场馆里面集聚着专业的篮球场、室内足球场、蹦床、攀岩，它已经有10余个体育项目，年客流量已经达到了80余万人次。通过这种对旧厂房的改造，不仅仅能够很好的去满足周边居民的体育消费的需要，而且也实现了城市的一个更新。把废弃工厂变身为时尚的城市运动综合体，经营者是如何考量的？利用旧厂房改造呢，是一个非常节约的方式，它实现了土地和闲置厂房的再利用。另外从结构方面呢，原有的钢结构空间也更合适，单体面积足够大，占地面积呢超1万平米，挑高有10米多高，再加上内部空间呢也比较简单，改造的时候呢就不需要大拆大改。相比建设一个全新的运动综合体，改造废弃工厂的投入能够节省大约30%。这一家中心开业第二年就实现了盈亏平衡。我们开创了蹦床公园的主题派对活动，增加了沉浸式体验的新的场景。主题派对有360度灯光视觉、立体环绕音响，然后特别受小朋友们喜爱的原创舞台剧是我们的一大特色。每当蹦床里面上演新剧目的时候，小朋友们都非常非常期待。丰富有趣的潮流体育运动吸引了大量年轻的体育消费群体，还带动中心周边成为特色体育小镇。目前我们这个场地的运营给我们带来了很大的信心，今后如果有合适的场地空间，我们还会复制旧厂房改造成体育综合体这样的一个运营模式。我们坚信体育能够带动城市的活力。那么第二个方面的案例呢，就是实现生价值。在过去的10年里面啊，我们看到在中国啊有很多这样的案例，就是我们利用这种废弃的矿坑啊去把它打造为户外运动公园。
那么大家在屏幕上看到的矿坑是位于宁夏银川市贺兰山，它曾经是一片砂石采矿的一个塌陷区，这个地方曾经是风沙肆虐。近年来我们通过各种改造，充分的利用这种废石废坑，把它建成了一座集生态旅游、运动休闲和这个葡萄酒文化体验于一体的主题运动休闲公园。因为这个休闲公园啊，它周边有几个葡萄酒庄，所以呢现在每年依托这个运动休闲公园都会举办这个著名的叫红酒马拉松。通过这个红酒马拉松吸引了来自全国各地的参赛者，非常有效地带动了周边酒庄葡萄酒的品牌提升和产品销售。还有就是我们通过场景的创新，有力地带动了乡村振兴。这个照片前面我给大家看过，叫浙江宁海县许家山村。我们刚才讲过，它是始建于南宋末年，距今有700多年的历史。村庄保留了完整的石屋建筑群，它坐落在宁海的这个丘陵地带，在很长的时间里面啊是不为人知的。2009年，宁海建设了第一条国家级登山健身步道，分布在宁海的这个丘陵地带啊，沿途经过了很多的村庄，就像许家山这样，依托这个步道，然后大力的去发展各种户外的赛事和活动。而正是这条步道很成功的带动了来自全国各地的众多户外运动的爱好者到达了这个村庄，然后这个昔日早有人知的石头村成为著名的网红打卡地。近年来村里面它的房车露营基地、帐篷酒店相继出现并快速的发展，村民的人均年收入从2009年的3460元变为2019年的37100元。2019年它的客流量达到了60万人次。据我所知，实际上即便在疫情期间，它每年的客流量仍然有40万人次。值得大家注意的事情是，我们发现宁海其实它的这个县域经济非常厉害。2019年我们去调研的时候，它已经进入了全国百强县的前50名。但是问题是，即便它的县域经济、它的工业经济非常的厉害，它也很难去有效地解决它丘陵地带的村庄的发展问题啊。为什么呢？因为地形地貌的限制啊，它很难去把它的这个工业啊能够大规模的这个发展起来。所以呢，当地的村民在原来都是离开了村庄，可能到县城里去打工或者去外面去打工。这样的话呢，就是它的村庄啊其实就渐渐的萎缩。而恰恰在今天啊，我们把这种体育消费场景我们把它带到了这个村里面，我们通过一条步道把这个体育消费者带到了村里，然后有力地带动了其他的相关产业的发展，最终实现了产业的振兴。张大姐是许家山村村民，之前和丈夫在外做木匠活，收入很不稳定。登山步道修好后，夫妻俩回到村里经营了一个农家乐。之前的许家山是一个偏僻的小山村，很多的年轻人都到外地打工。后来宁海登山步道的建设和开发，还有各类的比赛活动，引来了很多的游客来游玩和参观。我看到了这个时机，就回到家里面开了一个农庄，现在生意越来越好了，年收入也有10几万，孩子也不再是留守儿童，没想到在家门口也能赚钱。同样看重许家山村发展的还有来自宁海的商人金先生，他在村里投资开办了一家房车露营基地。随着登山步道的不断完善，吸引了很多登山爱好者，带动了很多游客，增加了营地不错的收益。同时我们公司还吸纳了很多本地村民就岗，目前公司有15位本地村民，每年都可以给他们带来5-6万不错的收入。越来越多的户外运动爱好者因为一条步道来到了宁海，来到了许家山村，富裕了乡村，惠及了百姓。应该说宁海并不是个案，在过去10年
有很多类似的案例，就是在很多地形地貌复杂，就是传统产业不太容易发展而长期滞后的这样的一些地区，我们通过体育消费场景的置入和融合，充分带动了乡村旅游和其他相关产业的蓬勃发展，解决了过去长期困扰人们的产业的发展问题，实现了具有可持续性的产业扶贫和产业振兴。从全球经济发展规律来看，当一个经济体的人均国内生产总值达到10,000美元时，它的体育产业就会开始启动并快速增长。刚好在2019年，我国的人均国内生产总值突破10,000美元，体育消费开始加速扩张。13-5时期，我国居民体育消费复合年均名义增速达到了12.5%，而同时期我国居民消费支出复合年均名义增速为6.5%。从体育产业来看，在13-5的前4年，我国体育产业增加值实际复合年均增速达到了16.5%，同时期我国 GDP 实际复合年均增速是6.7%。中国体育产业迸发出的蓬勃生机绝非偶然，而且我国体育产业还将迎来更大的发展黄金期。未来，我国体育产业还有哪些想象空间？还能创造出怎样的体育消费新场景呢？中国经济大讲堂精彩继续。如果说在过去的10年，我们的这个体育消费场景快速的遍布城乡，有很多是我们没有预料到的，是不期而至。那么未来我们对体育场景的这个创新可以有很多期待。我们国家近10年来体育产业发展的一个最重要的特征是什么？就是我们是在向着重资产化或者是这个技术密集性的方向去发展。这就导致什么呢？就是导致我们国家的体育产业发展的方向和路径跟在美国在欧洲出现的那样的发展的方向和路径有着截然的不同。比如说我们可以看到，在欧洲体育产业它作为一个生活性的服务业，它属于劳动密集性的产业。根据欧盟发布的统计数据，它的体育产业的劳动生产率是要低于国民经济中的这个平均的劳动生产率。所以在它的这个统计报告里面，它非常旗帜鲜明地提出来说，体育产业是一个劳动密集性的产业，然后它能够帮助我们去解决我们的就业问题。但是在中国，我们的体育产业的劳动生产率是要显著的高于我们的国民经济的平均的劳动生产率，特别是我们的体育服务业的劳动生产率还要更高。这恰恰就是我们体育消费场景创新所带来的一个结果。当然这种结果是我们很乐意看到的，因为通过这种创新，它意味着我们消费者的体育消费需求得到了更好的满足。今天在中国看到了大量的这个体育消费场景的创新，体现了我们的比较优势。比如说我们很多消费场景的融合在实践中，它涉及到大量的顶层设计，包括资源的整合协调，而这恰恰是我们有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市场经济的一个优势。我们在这方面我们的这个效率要高得多。还比如说我们的这个体育消费场景的创新一个重要的方向我们刚才讲过就是通过对传统的体育消费空间的智能化。我们都知道所有的智能化其实它依托于移动互联网络体系，毫无疑问的，我们国家人口规模的优势以及我们高度发达的移动互联网，这也是有着很大的一个优势。所以我们今天看到的体育消费创新可能对于每一个中国人来讲是很自然的一个事情，但是实际上的话，它不是在所有的环境里都能够出现，恰恰是在我们的具有了这两个优势的条件下。场景创新在过去10年我国体育产业的快速发展中做出了重要的贡献，那么未来它还要继续发挥
重要的作用。那么根据2019年发布的体育强国建设纲要所设定的目标，到2035年体育产业要成为国民经济支柱性的产业。这意味着我们要用十几年的时间把体育产业增加值占 GDP 的比重有现在的1%左右，高效的把它提升到至少4%。这是一个令人激动的宏伟目标。我相信在这样的一个过程里面，场景创新一定会继续不断地带给我们惊喜，继续助力体育更好地满足人们对美好生活的追求，也让体育在扩内需、服务经济发展主战场中发挥更加重要的贡献。谢谢大家。